大家好，我是小花姐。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看航空史上一起最离奇诡异的空难。机上所有的乘客和机组人员都陷入了昏迷。飞机在无人驾驶的情况下飞行了3个小时，最终置于落体向下坠毁。看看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这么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的发生的呢？话说2005年8月14日，塞浦路斯这一天的天气非常好，蓝天白云，晴空万里。一架太阳神航空公司的波音737客机是一架使用才不过8年的新飞机，编号为522号航班。机长汉斯莫顿是德国人，59岁，拥有16900小时的飞行经验。他是太阳神航空公司为了应对繁忙的航运任务而聘用的特约飞行员。副机长来自塞浦路斯的卡勒兰斯伯，51岁，拥有7549小时飞行经验。机上有乘客115人，机组人员6人。早上9点，机长、副机长在坐飞机起飞前的最后检查，一切正常。于是9点07分从塞浦路斯的最大机场拉纳卡国际机场起飞，终极目的地是捷克的首都布拉格，但中途停经希腊的雅典国际机场。飞机起飞后，他们将要爬升至34000英尺高度的云层飞行。起飞约13分钟，突然驾驶舱响起警报声。起初飞行员怀疑是起飞失灵的警铃，此警铃旨在提醒飞行员还不能起飞，但正常情况下飞机已经升空了，警铃不应该响起。对于此种状况，飞行员从未遇到过，一脸茫然。于是机长通过无线电联系地面塔台，随后飞机上的主警报灯也亮起，这代表机上某个系统够热。由于机长是德国人，有着浓重的口音，所以塔台人员完全听不懂，以至于机长反复重复了无数遍后，塔台终于听懂了。当塔台将这一情况报告给飞机维修部门时，再联系522号航班，却怎么也联系不上。但雷达显示飞机一直在飞行，而另一边的522号航班，飞机已经进入自动驾驶模式，已爬升至14000英尺。在所有人都不明白怎么回事时，客舱内的氧气面罩却自动落下。这时人民才发觉遇上大麻烦了，赶紧戴上面罩。而机长却以为是空调系统故障，起身离开驾驶舱，前去后舱检查，却再也没能回到驾驶舱。飞机同地面失去联系，但飞机却还在按照预定的航线，像幽灵一样向雅典方向飞行。原本也就1个半小时的航程，也就是在11点钟左右应该到达雅典机场的。但此时的522班机处于静默状态，在久久不能联系上该班机，大家担心这是一起劫机事件。11点18分，希腊空军派出2架 F-16战斗机，飞行员在34000英尺高空发现了该飞机，并看到副机师趴在驾驶舱的仪表板上不省人事，而正机师却不见踪影。客舱内的氧气面罩已经放下，乘客都戴着氧气面罩，死机一片，全部陷入昏迷。于是战斗机飞行员马上用无线电将看到的一切告诉了地面航管，并伴随着522班机飞行。此时的班机已在雅典上空盘旋飞行到第10圈时，于11点48分零5秒，战斗机飞行员突然看见一名男子成功解除驾驶舱门锁，进入驾驶舱内。此男子也看到了战斗机飞行员，并与他挥手示意。就在这名男子进入驾驶舱内刚坐定了49分50秒时，左引擎就因燃料耗尽而熄火。在引擎熄灭后，不规则的飞行轨迹证实当时他曾尝试手动控制飞机，
并同时发出了多达5次的 Mayday 求援信号。此时，战斗机飞行员也尝试联系这名操控飞机的男子，但当时因为客机上的无线电一直保持在离开塞浦路斯时的平均失令，因此无论是地面塔台人员还是战斗机飞行员都无法与他取得任何联系。战斗机飞行员面对522班机，既得不到任何回应，也帮不上任何忙，只有干着急的份，眼睁睁地看着班机突然左转并快速下降，最后于12点04分，飞机坠毁在希腊雅典的北部山区，机尾首先出力，机身在翻滚了约500米后停下。随后，战斗机飞行员马上将这一消息报告给地面航管。于是，希腊当局出动了35辆消防车、8架灭火飞机和3架直升机进行扑救。很遗憾，机上121人全部遇难，无一生还，机身也摔成碎片。为此，希腊总理马上终止休假，塞浦路斯政府也举国哀悼3天。太阳神航空公司更是付出了惨重的代价，于第2年2006年宣布停飞歇业。坠机现场一片狼藉，调查人员马上展开调查工作。他们首先找到了飞机驾驶舱内的语音记录仪，发现飞机在坠毁的最后时刻记录的是虚闹的 Mayday Mayday， 这表明飞行员在寻求最后的帮助。通过这一语音，确定飞机不是遭遇恐怖劫机，而是另有他因。那么最后进入驾驶舱的是谁呢？经过 DNA 鉴定遗体，最后确定是正在接受飞行员训练的此次航班上的男性空服员安德烈·波罗德摩。他拥有商用飞行员执照，且接受过大约260至270小时的飞行训练，但未结束驾驶波音737的训练。当时他的女友也正好是此次航班上的空服人员。在最后关头，安德烈坐上了机长位，试图挽救这架飞机。在他刚成功解除了飞机的自动驾驶模式，进入手动驾驶操作飞机时，飞机却因燃油耗尽而坠毁。太遗憾，一切都是刚刚好。如果他能早一点进入驾驶舱的话，或许他能够挽救这架飞机。他为什么没能够早点进入驾驶舱呢？事后调查人员分析得知，当氧气面罩落下时，空服员安德烈坐在客舱的后面，等待飞行员的进一步指示。因为大多数客机在产生高空施压、缺氧时，会迅速下降飞行高度至含氧浓度高的区域，但数分钟过去了，飞机依然处于爬升的状态。对于这种情况，安德烈不明就里，于是他设法联系飞行员，但却怎么也得不到回应。这时他才意识到飞机遇上了不同寻常的情况。在使用完了氧气面罩的氧气后，通常情况下氧气面罩可供氧12至15分钟，于是他便启用了飞机上的4个便携式氧气瓶中的氧气，每个氧气瓶可供氧1个小时。坠机现场发现了4个氧气瓶中，其中有3个已经被使用过。因为自911事件后，为了提升驾驶舱的安全，避免不法分子侵入，522号班机已经装设了驾驶舱门锁，只能由驾驶员从驾驶舱内开启，后由知道正确密码的人员从后窗解锁进入。根据记录仪的资料以及战斗机飞行员的佐证，安德烈是客机在进行第10次盘旋绕飞时，于11时48分05秒才成功解除驾驶舱门锁进入驾驶舱内的。虽然他后来已经成功解除了客机的自动驾驶模式，但以他的飞行资格，以及在当时缺氧且极度压力的环境下，任何人都不足以重新拥有控制一架因燃油耗尽、引擎熄火的波音737之能力。
调查人员找到了失事飞机上的一块增压板，开关显示为手动模式。于是，专家终于找到了这一起希腊航空史上最大空难的真凶。原来是这架波音737客机失事前，因为空调故障而进行维修。在维修的过程中，工程师们为了测试客舱内的气压，在没有启动引擎的情况下，只好将增压板开为手动模式，利用飞机上的发电机进行测试。但让人遗憾的是，工程师们在完成了维修工程结束后，忘记了将增压板调为自动模式，这就使得飞机在爬升的过程中，机舱内的氧气供应不足。当飞机爬升至14000英尺高时，客舱内的氧气面罩就会自动落下，但也只够维持12至15分钟。而驾驶舱内的氧气面罩，即使在氧气稀薄的情况下，也不会自动脱落。于是副机长很快就昏迷了，而机长则离开驾驶舱前去后舱检查空调系统，也因缺氧而昏厥了。很遗憾，其实这起空难是本可避免的。如果机长当时能与塔台沟通顺畅一点，不浪费那么多时间的话，或许这一起空难就不会发生了。如果后来安德烈能早一点进入驾驶舱操控飞机的话，或许结局也不一样了。总之，很遗憾，就因为这么一点点疏失而造成这么大的空难，值得我们每一个人深思。好了，这次视频就到这，谢谢您的观看，您的点赞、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谢谢，下次再见。